得我家365天大概有1/3的时间都是大概这种天气，所以非常的潮湿。那加上有面海关系，所以家里都非常的潮湿。像我们住在比较潮湿的地段，因为我们家还吹海风，就是有一台这个除湿机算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然后呢，你有除湿机，夏天要有电风扇，然后又要空气清净机，就是很多机器，一个房间就这么多。我们总共3个房间，一个客厅，每一间都要有一台电风扇，然后又要一个除湿机，就很占位置，光收纳都很麻烦。要推荐这款山水的冷暖型清净除湿移动式空调，那它非常适合在于就是你的空间是不能安装冷气呀，或是说其实你想要一机多用，不想要有太多机器去占用家里的空间，那这一台的这个空调是真的非常非常适合给租屋族啊，或是说不想去动墙面上去安装冷气的人去使用的。我们的山水冷暖空调，超棒的，一机多用。开箱看一下内容物有什么东西。这边有一个可以放那个吹出风口的支架，然后还有这个排气管的出口接口，还有排气管，这是接那个后面排气管的，它这是可以排水的。那还有服务上的遥控器，还有贴心的给电池哦，然后还有使用说明书和保证书。接下来我们会把这个黑色的圈圈固定在这个后面出风口的位置，然后稍微转一下，它里面会有个白色的，把它卡住，然后你卡完之后，就稍微把它看看它会不会移动，这样就算安装完这个圈圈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套后面的管子，接下来要顺时针把这个管子接上去，稍微卡一下，接上去。这样装好之后，这边就可以拔伸缩拉你想要的方向，稍微转一下。安装完成，这样出风口的这个部分就接好了。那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它的功能键，大概长是这个样子。这是功能电源，然后功能键、定时还有睡眠这4颗功能。那主要左边这边是扇的那个风扇的一个控制大小，右边就是温度的部分。那我们可以先开机来看看。它在闪红灯的时候，其实是在就是一个制热功能。那制热功能呢，如果没有在室温低于18度以下，其实它基本上它是不会开启它的这个机器的机制。然后我们可以再按一下，这个目前就是冷气的功能。那这边温度都可以再调整。然后呢，再来是 DH 是除湿的功能。然后这边都可以做一个定时的设定，1个小时、2个小时，就是你也不用担心说你出门没有人顾家里的这个机器，所以你就设定好时间，那它就可以自动的，就是帮你sensor就是几个小时自动调整。那在除湿功能状态下呢，基本上它这边的扇跟温度是不能动的，它就是固定除湿的一个功能。然后再来呢，这就是刚刚所说的，这里是一个制热功能。对，那制热功能它这边其实也可以有调整温度。对，但是因为现在我们室内温度还没有18度以下，所以它这个功能是不会开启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冷气功能哦。冷气功能这边就可以看到它有1级的风扇，总共有3级风。对，这是最强的。再来是一个 auto 的一个自动风扇。那这边它出风其实都很凉快。这边呢就是一个窗台的夹缝板，它是可以用在那个就是冷气功能上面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夹在窗户，避免那个冷气跑电。那你就可以看你自己要用大概多少的长度，然后用螺丝钉把它固定。那现在这个功能就是除湿，然后也可以烘衣服，它那个风速其实蛮强的。不夸张的告诉你们，我刚才烘。因为晒衣服可能在那种下雨天，尤其是梅雨季的时候，不是很容易干。就算你把它拿到烘衣机烘，大概也要烘个40分钟，拿出来也不见得就是会完全干燥。因为你烘的衣服多的话，它就很容易还是会有一点湿湿的。你只会拿到一坨热衣服，但是过一阵子还摸起来还是有湿湿的。那我刚刚用山水的，就是烘衣的这个功能，刚刚本来还蛮潮湿的裤子，这样子烘起来，现在蛮干的，而且会有香香的，就是真的是完全烘干，没有那种半干的那种味道，烘得很快，蛮惊讶的。你们刚刚有看到，就是才烘个5、6分钟，那个水就蛮多的，就是出来的水蛮多的。那这台是山水的 SW9900，
它这一台的大小啊，大概是35公分乘以54，那高是79公分这样子。它的重量大概是29.5公斤，是很大一台啦。可是其实它因为功能性蛮多的，我觉得这样的重量跟这样的体积是还 OK 可以接受的。尤其是家庭，就是如果你有5到7平的空间，是有大面积是需要有这种除湿功能机器，这样一台的机器是非常够力的。你冷气调节是可以，就是冷气在17到30度之间，那你室内温度大概是它就是2度，我觉得这个2度是非常够的。冷气的这个机制，它冷气机制是可以到很凉。一般来说，如果是一般那种水冷扇，或是说是有冷气功能的那种凉风扇，它们都是需要加水，然后再去让它就是把水汽雾化喷出来。那其实基本上，如果你的室内温度很高，这样子水冷扇那个吹不远嘛，一下子那个水汽吹出去又变热风，然后又潮湿。那山水这一台的冷气功能我觉得很厉害，制冷功能很厉害，它吹出来风完全就是像冷气的风，那它不会夹杂水汽在里面。那出风口其实一个手掌这么大了，它吹拂的范围很广，非常广。就我的客厅的大小大概是5-6平左右，它可以吹到非常的远的距离。制热功能是要在18度，室温18度以下才会启动那个压缩机去制热，就是它sense到温度是比较凉的、比较冷的区域，它的这个制热功能才会开启。那再来就是它的除湿功能，它的除湿功能我觉得非常强，就是刚刚我们就是有试过那个影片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它可以除湿，在很短的时间内，它那个水汽就会出来了，而且可以顺便烘衣服的那个效果也非常的好。那它整机它全机是有3年的保固，那压缩机是有5年的保固，那保固时间都蛮长的。我觉得什么理由要入手这一台机器呢？我觉得家里如果有非常多的机器，像我家林林总总，包括暖气啊、电风扇啊，要算冷气进来的话，烘衣机进来的话，我家这样林林总总加起来有10台机器，你想想看那个占用空间有多大。那像这台山水，你就是只要1台，你随时可以移动空间去使用它。你想要烘衣服的时候就把它拿来烘衣服，然后在客厅使用，或是说你有任何的房间是不容易安装冷气，然后有需要这种机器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非常方便，而且它就是个人觉得移动很方便了。你客厅不用的时候，你换到另外一间房间，另外一个房间就整个是省掉3台机器，除湿机、冷气机还有暖气，这3个。那你看一个家就这么小，然后你又要有很多的收纳空间去收那机器，真的是很麻烦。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台机器就非常够用，而且又可以移动去使用。对我而言，就是我觉得它最大的福音就是让我很节省空间，然后除湿的这个效果非常的强，就是我用一台机器除了一整天，然后才出一点点水，一点效果都没有。那再来就是它的冷气，就是让我非常的感动，就是之前用过蛮多家就是移动式冷气那种，就是只会搞到越来越潮湿，并没有很凉快，就觉得山水这台实在是太厉害了，很推荐给大家。